各位好，上个周末呢，我和好几位朋友在讨论关于气功、佛教的这个修行，气脉啊，一大堆东西。所以呢，今天呢，我做一个这个视频和大家分享我的见解。那有兴趣的朋友可以研究研究看，看我说的是不是一个事实，现实上是否是这么一回事。其实呢，我们说这个气功啊，学佛啊，都不是很难的问题，而是我们在现在这个世界把它搞复杂了。那大家思想多多，这个有很多不同的观念概念，所以弄得好像很难。那就是各说各法。那以我的了解，无论是在学佛、在修道、在这个练气功，在根本上要了解的一件事情，那就是我们的身、我们的心、我们的世界，都不过只是一个现象。你的心、我的心，我们的思想啊、我的心啊，感觉到痛啊、喜欢啊，这身体健康啊，或者是这个生病啊、很难受啊、很舒服啊，或者是世界。这个有 COVID-19 啊，或者这个世界有这个战争啊，或者是什么，这些都不过就是一个现象。总结，它就是现象而已。那这个现象呢，它是因缘生的，因缘凑合就产生了。那一旦产生呢，当然它有就成住坏空，产生了，然后在那边，然后慢慢慢慢的坏了，走下坡了，然后就没有了，成住坏空。所以无论是身心世界，都是这么回事，不过是这个成住坏空这个现象，有的是比较长，有的是比较短，有的这个成的这个时间比较长，那有的是比较短之类而已。所以，无论是要学佛或者是这个学气功，那就要知道说，我们在 deal with 就是现象而已。就比如现在我们如果说不爽，那不爽那个心，那也不过是一个现象。那个心不是我，是身体痛生病了，连呼吸都困难，那是一个现象。那不是我。那问题是，如果我们把那个现象，把它当成我，那问题就大了。就好像我们生气了。产生这个生气的现象，然后外面的世界又是另外一个现象，然后用这个现象想控制另外一个现象，搞得一塌糊涂。那在这个现象里面，当然了，就是好像比如说17、18岁刚刚认识一个男生或女生，一见钟情，那就想制造现象。那这个
这个我们所要的，去追逐那些现象，那都是搞来搞去都是现象。所以你说这个学佛，那佛教里面不是说无常吗？无常就是因为它这些都是现象，现象一定就是成住坏空的。那你说解脱，那这现象呢，你是它现象永远就是在那边，你可以这个你可以这个生气，也可以这个高兴，那个是你这个制造出来的。那个所以我们中国人古代人说这个用，这个是用，所以我们制作出来。那如果说要这个所谓的学佛的了生死，那就是怎么样呢？那就是要无住。那无住是什么？无住就是物来应，过去不留，现象起来了，应该这个去反应的，应这个去处理的处理，过去了那就不留了，那因为它现象永远在那边。那这当然是不容易，因为那个要有这个很多定力啊，很多磨练，才可以做到说现象对这个现象无住的，就是不住在那边，不执着那个现象，去处理那个现象。所以这个东西是它需要一个基础，你的这个生理要有某种的训练，才可以做那个无助的事情。如果我们很冲动呢，做不了，因为一旦这个发生一些事情，起了这个现象，我们就跟着那个现象去了，用一个现象要去解决另外一个现象。事实上这个要解决那个现象的现象，也不过就是一个现象，都是成住坏空的，两个都是这么回事。那这个如果听不懂呢，那没关系，因为那个是比较高层次高次第的东西。那我们说的比如说在佛教里面说这个五蕴，那大家说这个心经，观自在菩萨行深般若波罗蜜多时，照见五蕴皆空，那五蕴也是现象，色受想行识也是现象。那你如果说执着那个现象，那就套牢在那边了，那就不能自在。那你不执着那个现象，哦，你知道这个是现象，我不爽，那是我的心这个现象起来了啊，这世界的现象，我的心的现象，应该处理完了，那就不管它了。那个感觉到不舒服不爽，哦，我知道这个现象，应该处理的事情处理完了。这个感觉它会因为沉住坏空，它会消亡掉去。就好比说我们喝了一个咖啡，过了一段时间那个咖啡的效力没有了。那我们有这个肉体，那过了100年这个肉体也没有了， 不需要做什么，它也是沉住坏空没有了。那当然说你说这个要这个生病人要医病，那就是要把这个沉住坏空把它拉长一下，那没有好没有坏，应该做的还是要做。然后说要去看医生，要不要看医生？当然要 OK， 可是看了那就不管他了，那个是可以无助修行人的境界，那我们可能没办法做到，不过大概就是这么回事。那我们来讲一个，这个是上面的可以了生死的，我们讲这个一般人的
生活，大家就去练这个气功啊，要保健啊，要身体健康一点。那事实上要做这件事情呢，它的根本，以我们中国人的这个文化来说，其中的根本就是要进入恬淡息无、真气从之的现象。你要可以进入这个现象，因为你进入这个现象，你就可以影响你的身心的沉住坏空。所以你说什么气功啊，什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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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什么气脉啊，重不重要？或者是你这个对这个《黄帝内经》倒背如流啊，又这个又那个，重不重要？不重要，重要的是可不可以进入这个现象，制造这个现象，进入这个现象，进入这个恬淡息无、真气从之的现象，就好像进入睡觉、睡眠，可不可以？所以如果说你说这个练气功，我们这个要保健，要练气功，然后又要想这个气脉怎么走，要这个什么这个开脉轮，然后什么开你的任脉、督脉、奇经八脉，我觉得那个是本末倒置的，那事实上也是本末倒置。如果你做不到进入这个恬淡息无、真气从之的这个现象，或者是这个境界，那我用这个现象是因为一旦是现象一定有沉住坏空，我不用那个字境界，境界我们说那个一个境界，那境界呢我们没有想到说它会是有沉住坏空的，所以进入那个现象，可不可以进入这个现象，那个是最最重要的。这个东西就是休息嘛，身心的休息，把这个世界放掉去了，把身和心休息了，就是这个恬淡息无、真气从之，没有什么高的，大家都可以做到的现象。那你真的是可以到这个恬淡息无、真气从之，一定是喜心安神，到达了喜心安神，这个也是一个现象，喜心安神。那你说你喜心安神可以多久？你可以保持这个现象多久？你可以保持这个沉住坏空这一个周期多久？那就是你功力了。所以我们凡人啊，这个事实上很难做到，就好像什么李宗盛那个凡人歌，我们皆凡人，名利这个摆中间，对不对？所以都是在这个世界的现象，在这个世界的大环境的现象里面，你说要跳出来，要可以这个无助在这个世界的现象，那不是每一个人可以做到的，也不是每一个人想要的。所以他的难处在那边，不是每一个人想要的。那这个，所以我说这个上面是比较这个要有，以现在来说是专业的才可以做到的。那我们这个是基础的，每一个人只要你要养生保健，那就是这个。所以你说，我去学什么拳，站什么桩，练什么气功，修什么气脉，如果没有办法达到这个恬淡息无、真气从之，那是说不通的，
所以很多人这个看这个《黄帝内经》说，哦，这个是很高的境界。我每次和他们开玩笑，我说你知道吗？好几十年前有一套这个王祖贤演的这个《倩女幽魂》和张国荣演的，那时候王沾作曲，它里面有一首歌叫做《道道道》，那里面的歌词是“道道道，大家都有道”，然后最后他说什么“道道呸呸呸呸呸，胡说八道”，这么回事？任何一个东西，你没有办法做到恬淡兮无真气从之，完了。那不过就是在表面上，根本练不到那个东西的，因为你进不到这个现象。所以古代人在练气功，你看他那个练什么拳好也好，这个古代他一定是先要起势，站在那边预备势的时候就要进这个境界，进这个喜心安身的境界。如果他没有办法进到那个境界，那他那套拳那是没什么用的，打了和跳舞差不多。他那个气功他也练得不会什么高深的。所以这个就是他的那个主轴中心点。那你或者问我说，啊，你说了这么多，那这个你做得到吗？事实上每个人都可以做得到，那做不到那才是见鬼。任何师父要去教人家这个打坐这个东西都要可以做得到。那我们有没有客观的这个鉴定呢？当然有。你只要把它这个东西放在手指上，他在练他的功，进入这个恬淡兮无真气从之，或是可以这个息心安神的境界，你只要放在他手上，你要打坐也好，你要站桩也好，这个记录什么心跳力、呼吸力、血氧饱和度可以进去的，你的心跳力一定下降，你的呼吸力一定下降，你过了一段时间你的血氧饱和度一定上升，或者是至少保持在很高的这个水平上。如果你累了，你只要做这个心跳力下降、呼吸力下降，你等了20分钟之后，你看你的血氧饱和度起不起来，就是这个。所以这个就是可以证明说这个是一个现象。你有没有办法进入那个现象，你我们所做的所这个练的东西有没有办法进入这个现象？那所以呢，如果我们不知道这个东西是一个现象，我们不知道怎么，我们不知道我们面对什么事情，那我们如果要进入这个现象去这个保养身体、保健身体，如果我们没有办法试量它、鉴定它，那都是空谈。那大家都可以吹啊，这个《黄帝内经》背一背，《道德经》背一背，那这个佛教的经典背一背，那大家都是高人，都是大师。那事实上，你真的要做到，可以做到这个无助的话，是比这个境界高了。所以初禅的时候，
你用这个的话，你真的进得了初禅，你的呼吸力一定降得很低。不要说初禅，还没到未到立定，你的呼吸力会降到1分钟4次以下，呼吸力。所以这个东西可不可以做到？那个是客观的，它不是主观的。那而且这个身心世界这些五蕴，它是整个这个整个是这个怎么讲？它整个是一个。不能说一体，OK，因为他们不同，所以它是整个，应该说可以说是相关的，物相连的。你做一个的，你会影响另外一个；你做另外一个，会影响另外一个。所以这个呢，今天和大家分享，这东西也现在也很便宜了。我的这个手表都可以弄。真的要保健，就要拿这个和客观的了解，我们是否是可以进入这个现象？可以进入这个现象，才有这个对这个保健啊，这个有把握。有了这个把握，才可以到这个地方去。啊，你说无助，那真的无助，你可以。测量你的心跳，一天你的心跳看是不是没有那种紧张度。如果有那个紧张度，会发脾气，会什么？你心跳肯定起来，你的那个呼吸力肯定起来，那你就知道哦，我不是有这样的境界，我以为我有，可是事实上做不到。所以现在呢？老实说，我对很多所谓的大师是不以为然的。我曾经和有一位很富有的亚洲的富商，也是朋友，啊，他就和很多这个不同宗教的这个领袖啊，和他们很认识的。然后有一次，他跟我说："哎，你说的这个是真的吗？"我说："很简单吧，你送每一个人一个这个，或者是一个表，坐下来测量测量一下就好了嘛。"他说："哦，那个 good idea。"我说："可是我不能这么做，为什么呢？"你如果说真的在公众场合，告诉那些宗教的，我们来测试一下，你看多少人敢这么做的？那如果你真的是什么什么大师，那你的学生，你可以掌握这个，你基础上你一定可以掌握得住的。虽然每一个人他的那个功力会有深浅，可是他的方向不会改变太多，因为他方向是这个现象就是这个现象，所以如果这个世界接下去没有用科学化的鉴定，那我们知道一件事情，这些所谓的气功和所谓的学佛肯定完蛋了。因为大家只要包装得好，这个很会说话，很会 marketing，那大家就很多人去信了。可是，一旦有这个东西，那你骗不了人。所以我的看法是，你要真的这个气功啊，或者是学佛啊，
真的是好像唐朝那个时候很实在的发展嘛，那现在要用科学的来鉴定，没有面子给。这个是今天和大家这个分享的，那如果有兴趣，弄一个这个，或者是手表，只要它可以量血，这个心跳力、呼吸力，你就知道你到底入不了，已经入门没有，有没有入门，会不会做，会不会进入这个现象？无论任何老师说什么。那个是主观的，这个是客观的。那有没有这个血氧饱和度的测试，那是其次。可是，一般这个价钱比较，这个价钱比较这个适合大家的，大家可以这个付得起的，只要有心跳力和呼吸力，那就可以知道了。尤其是有生病的朋友，要保健的，那这个很重要。一旦发现这个东西下不来，那你就知道说这个功法有问题，或者是我们自己的问题呢，或者是这个功法本来就是有问题，这个修行的路线本来就是有问题，马上可以改变嘛，马上可以。这个，怎么讲？这个更正他的方向。那如果真的是教学生的，有这样也是比较好嘛。你很清楚的可以知道那个学生的这个掌握，对这个功法的掌握。